星星不说话，什么歌嘛？是我，唱歌对吗？重新编曲哦，那我听一下。星星不说话，星星不说话。是同一首歌，然后把曲全改掉。哎，我干新的一首啊，对不对？高招哎，还骗过了我们家全班。我刚全班人，我没唱，我不是唱的娃娃什么？我不是那首歌，你唱娃娃，叫妈妈。我记得有时候我看个电视，有人看字，看这首歌，可是我是看字幕的。家里人在对，所以哦。那你唱了第二句，你唱第三的娃娃叫妈妈，叫妈妈，你看现在学会了。叫妈妈。角马鸡，所以要 Dennis 这说讲话，那你刚刚到底，你刚唱的有唱的唱，你刚刚到底那个曲调是怎么来的？哪一个？那个天上的星星。我前两天看电视，可是我没有开声音，那个我不认得。可是我看到有人唱歌，然后下面打字。天上的星星，天上的星星不说话，奇怪，这是同一首吗？娃娃叫妈妈。我们到眷村听一个老兵在唱歌。因为重点是因为三个人要唱不同首歌，就但他是同一种，然后重新弄一个曲调。哎，我们就像木头，所以我们不接受 remix。手牵手，一步两步三步四步，望着天，看星星一颗两颗三星哦，练成仙，练成仙了，全线了。